本期分享：红烧凯蒂，锅烧热，倒入橄榄油，倒入生姜、葱，炒香。留住鱼的尾巴，将鱼头两边煎一下，然后舀上热油，浇在鱼身上，这样可以使鱼皮定型不粘锅。加入米醋，葡萄酒，胡椒粉，加入生抽20克，红糖15克，加水，加入蒜头、辣椒，盖上盖，中小火烧至1-20分钟，收干汤汁，装盘，浇上汤汁，撒上香菜。